宝子们，最近很多博主都在出秋天的第一个妆容了，我呢也不甘示弱，我也来出一个属于我自己的秋天的第一个妆容。不知道我的姐妹里面有没有杭州的哈，因为我今天下午是要去杭州出差，那可不可以给我介绍一点好吃的好玩的地方？今天我们就用这一盘非常秋冬的配色来画。我们先拿这个最浅的颜色来给眼睛打个底，下眼睑这个地方和上眼皮双眼皮这个褶子这个地方好好的先去定个妆打个底。选同样一把大的晕染刷，蘸这一个浅咖啡色，整个上眼皮铺个底，要换一把干净的蓬松的刷子去把边界晕染一下，这是保证你妆容干净一个非常重要的手法。描一下我们的下眼睑这一块，然后我们再选这个深一点的深棕色来晕染。跟你讲，这点彩刷你试过一次你就回不去了，它晕染深色真的很牛。再用这个盘里面最深的这个颜色，下面画上，这地方怎么画上？眼睛部分的妆容就画完了，我们现在就开始修一下脸上其他的妆容，还是拿出我们的老朋友，整一整。然后再叠加一个颜色深一点的。姐妹们，今天这个妆容呢就画完了。